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星。上期视频我们说了如何提升手机的外放音质，那这期视频我们就来讲一下如何使我们手里的无线或有线耳机获得最佳的音质效果和听感。每个人对声音的感知都是不一样的，这项设置可以匹配出更适合我们的声音。那首先我们打开系统设置，然后选择声音和震动，选择音质和音效，进入 Adapt Sound， 然后点击右上的开关开启。第一个选项我们将它设为用于媒体和通话。在下方选项这里选择我们的年龄，然后进入设置，选择接听电话的惯用耳是左耳或右耳，声音偏好可以是清晰或柔和。返回上一步，选择添加个性化声音模式，然后点击开始。这里我们需要佩戴好耳机。下面我们会进入听力测试页面，选择是否能听到耳机中的滴滴声，如果能听到，我们就直接选择是，听不到就选择否，直到进度条完成100%。给情景模式名称这里改个名字，方便我们找到自己的耳机预设。点击保存，现在我们的个性化定制耳机声音就设置好了。然后返回上一步，这里建议把增强对话和音量标准化功能都给打开，在通话时和收到通知消息时，声音会更加友好。好了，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主页还有更多3星手机使用技巧，欢迎订阅关注哦。